父皇让我在新科三顶甲中选驸马，我正想选从小与我青梅竹马的状元郎裴廷玉，眼前突然出现弹幕，独女配能不能不要仗着自己是公主的身份，在男女主之间横插一脚啊？状元郎和探花郎才是绝配，女主宝宝有大志向，好不容易女扮男装考上探花，虽然不能光明正大和裴廷玉在一起，但裴廷玉也不会轻易向皇权低头，认可赐婚的。恶毒女配以为自己得到真爱，殊不知新婚夜就被男主下了药，让侍卫和她洞房。何止新婚夜，之后的每一夜都是不同的侍卫。等公主知道之后，天都塌了，不堪受辱，上吊自尽。拆散男女主的恶毒女配就该是这个下场。大结局更爽，男女主直接联手控制朝堂，操纵傀儡皇帝，最后被逼写下禅位诏书，这天下最终都是属于男主的。我看得后背发凉，迅速将探花林偏月的名签递给父皇，我要他当我的驸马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皮皮听书。父皇虽然呐喊我为何没有选裴廷玉，却并未多言，给了我10日的考虑期限。姚华，10日期间，你若后悔了想要重选，可以与朕直说，待明旨昭示后，便再无更改余地了。我谢过父皇恩旨，出了御书房，裴廷玉在外候着，见了我，他微微露出厌恶的神色。姚华，我有一事要与你商量。他的语气不容置疑，不像商量，倒像是命令。我没拒绝，正好有些事让他清楚些，于是跟在裴廷玉身后，一路走到僻静之处。他负手而立，语气肃然。本朝驸马虽然可以入朝堂，但并无身居要职的先例，大多是闲散差事。我寒窗苦读多年，心有丘壑，绝不能躺在一份闲职上混吃享乐。你去与皇上请旨，为我谋一份吏部的差事。还有，探花林偏月是我至交知己，他识人入微，果敢坚毅，将他安排到大理寺最合宜。我突然觉得这个男人挺不要脸的。往日我心悦裴廷玉，故而这些年对他有求必应，如今清醒过来，才知道以前的自己有多傻，竟然惯得他能如此理直气壮地提出这些要求。我不露声色，掩饰心中的怒意。新科进士的任职自然有父皇做主，轮不到我插手。何况你怎知我选的驸马是你？裴廷玉还是头一回被我拒绝，他眉头紧皱，眼神不悦。你追在我身后多年，如今皇上亲口下旨让你选夫，你自然不会放过这个机会。李瑶华，你不必故作姿态，圣旨赐婚，没有我拒绝的余地，无论我想不想当这个驸马，已然成了定局。你既然心悦我，便该为我的前程着想。皇上向来最是疼爱你，你去替我求个官职，皇上定然会应允。以往我竟没有发现裴廷玉是如此厚颜无耻之人。眼前弹幕再度浮现，公主怎么还没有答应？原剧情线里裴廷玉刚提出来，他便立刻应下了。欲擒故纵呗，恶毒女配就是个恋爱脑，满心满眼都是裴廷玉，但男主的心里永远只有女主。男主他超爱，知道女主宝宝入朝堂的目的便是清查家族被抄的案子，特意给女主宝宝谋了大理寺的官职。我险些被气笑，在裴廷玉和眼前这些弹幕的认知里，我竟然如此不堪。明明是裴廷玉想要利用我，我却成了弹幕口中的恶毒女配。我沉下脸，官员任职由吏部考核评定，然后你折子呈报父皇圣裁，你如今是要我徇私吗？好歹你也是清流世家的公子，怎能将国法当作儿戏？裴廷玉脸色一阵红一阵白，恼羞成怒，匆匆撂下一句狠话，便转身离去。李瑶华，既然你如此公义，若是我到时抗旨拒婚，你也要大度放手才是。可即便我没有从中相助，官员的任职评定招式时，裴廷玉依然如愿以偿去了吏部，林偏月分派到了大理寺。弹幕说，这叫主角光环，即使剧情出现轻微的偏差，主角始终能逢凶化吉，取得最后的胜利。我心里冰凉，若是裴廷玉和林偏月最后赢了，我岂非逃不过必死的结局？我必须主动出击。时不时闪过的弹幕透露了剧情线。女主宝宝正在参加飞云楼的诗画会，待会儿男主就要一掷千金买下女主的画作，好甜。
这个剧情点过后，女主会因为卖出了飞云楼有史以来最贵的画作，从此扬名天下。以后随手画一幅都被人趋之若鹜。裴廷玉这是故意在替女主抬轿子，她真的超爱。飞云楼是京中文人墨客举行诗会文会的地方，每年新科放榜后，中榜的进士都会在此办一场诗画会，所有的画作都会卖出，所得银两捐作善款，这是新科进士们扬名的好机会。我绝不会让裴廷玉和林偏月如愿，立即让人备马车赶去飞云楼。我踏入楼中时，200多幅画作刚被挂在游廊墙壁上，为表公允，并未署名。京中官宦子弟大都认得我的脸，不少人上前向我行礼问安。有人在裴廷玉身边窃窃私语：“廷玉兄，京中传言瑶华公主对你一往情深，我本还有些不信，没想到堂堂公主殿下竟然为你追到了飞云楼来，定然是想要拍下你的画作，为你扬名。”裴廷玉神色倨傲，缓步走到我身边：“想来求和？我可不领你这份情。裴家在京中本就有些声望，无需借助飞云楼来扬名。偏月是寒门子弟，若能借此扬名，日后仕途会更顺遂。你若真想讨好我，便花重金买下偏月的画作。”说完，他便神色傲然地离开了。他说话的声音虽然故意压低，但不屑的神色却毫无遮掩。周围进士看我的眼神隐隐带了些轻浮的打量，甚至有些狂妄之徒喝了几杯酒便丢了脑子，小声在旁边排我的淫词艳曲。我神色泰然，淡声吩咐：“拖出去，废除功名，罚杖30。”侍卫将醉酒胡言的几人拖出去之后，这些进士看我的眼神才多了丝敬畏。我缓步在游廊赏画，裴廷玉画的是一幅山水图，虽未署名，但他的笔墨我一眼就能看出来，也属上乘佳作，只是不及旁边的飞云画宴图惊艳。短短几炷香的作画时间，便能将此次飞云楼诗画会的场景画出，且人物细腻传神，足可见功底的深厚。我略微有些犹疑，此画当属最佳，但不知是谁的手笔。万一是林偏月所画，我岂非花了重金替他人做嫁衣？我微微偏头，寻找裴廷玉的身影。他和林偏月正站在一幅花鸟图前相谈甚欢，他若有所感，对上我的视线，顺着也看到了我面前墙上他自己的画作。裴廷玉唇角露出讥讽的笑意，我一直盯着他，直到他叫来小厮签字买下那幅花鸟图，我才放下心。看来那幅才是林偏月的画，我松了口气，随后以12000白银之价买下了飞云夜宴图。反正这笔钱最终是捐出去的善款，再多也不算浪费。赏画结束，飞云楼宣布价格最贵的前3甲画作。第3甲是国公府世子的寒梅图，1000两白银。念到第2甲是林偏月的花鸟图，3000两白银。裴廷玉轻声嗤笑，在我身边道：“姚华，我早就与你说了，即便把我捧到第1甲，我也不成你这份情。我本意是想为偏月铺路，如今你横插一脚，不是帮我，而是挡了我的路。”我淡然饮茶。裴廷玉，我选的自然是我真心觉得当属第一的画作，与你无关。你敢说你买下的不是我的画作？裴廷玉讥讽的声音刚落，台上侍女便宣布了第1甲。榜眼魏景洲的飞云画宴图以10000两白银之数荣得1甲。裴廷玉神色猛然一变，眼中隐隐有怒火：“李瑶华，你是故意的！”我心中畅快不已，对裴廷玉微微挑眉：“本公主只是觉得此画当属第一，你的画差远了。”满京扬名的人变成了榜眼魏景洲，能看到裴廷玉吃瘪的样子，我才稍稍觉得解了一点气。然而我刚刚开怀不到1天，眼前又浮现出弹幕：女主宝宝的扬名机会怎么落到反派头上了？公主也太贱了，就因为裴廷玉想捧女主，她便心生嫉妒，故意从中作梗。话倒也不能这么说，确实是魏景洲画的最好。恶毒女配怎么会有心思赏画？我看她是欲擒故纵，想要引起男主的注意。可惜啊，男主满心满眼都是女主，只会恨女配破坏了他给女主铺的路。没关系，
林偏月有女主光环。接下来的剧情线，三鼎甲骑马游街时，他会在百姓面前救下误闯到队伍前，险些被马蹄踩死的幼童。虽然错过了在文人墨客之中扬名的机会，但可以拿下在百姓中的好名声。我雀跃的心一下子沉到谷底。这就是主角光环的威力吗？老天爷追着往嘴里喂饭。但没关系，我是恶毒女配，我会自己抢饭吃。三鼎甲游街当日，我特地在路旁安排了暗卫，叮嘱若是有误闯到队伍前的百姓，一定要及时搭救。我坐在道路旁的茶馆2楼雅间里，看着道路两边的情况，察觉到有一位带着幼童的老妇人，神色慌张可疑。我立刻派人去将她带上来。她一见我便慌张跪下，将所有事情全盘托出。贵人饶命，家里儿子媳妇病死了，我只是想挣几个钱才应下此事的。老妇人说，有人给了她银子，让她在三鼎甲游街时带着孩童冲到马蹄下，承诺定然会有人救下她。我让她靠近窗边，看看队伍里有没有给她银子的人。她指了指站在路边的男子，竟是裴廷玉的书童。我多给了老妇人1笔银两，让暗卫将她好生安置，心中郁气成结。这便是我多年倾慕的人，原来一张温润如玉的皮下是这般狠辣的心肠。我猛然想起与裴廷玉的相识，便是他在马蹄之下救了我。我原以为是上天赐给我的姻缘，此刻却突然心寒，同时很难不起疑心，到底是天意还是人为？既然裴廷玉想制造乱局，那我不妨让局面更乱一些。我让会武功的暗卫穿着百姓的服饰，驾着驴车冲进游街的官道。三鼎甲骑的骏马受了惊，裴廷玉慌忙带着林偏月翻身下马，躲到一旁安全之地。只有魏景洲临危不乱，一人制服3匹骏马，又拦下驴车，控制住了局面。百姓惊慌过后，纷纷拍掌叫好。我俯视着裴廷玉阴郁的眼神，心中升起快意。看来所谓的主角光环也并非不可破解。连续2次失利，裴廷玉果然主动找上了我。再过些日，赐婚的圣旨便会明旨昭示，我会与你成婚，但有一个条件。偏月独身在京中孤苦，若能为他寻一户王侯勋爵人家，认他为义女，定然能让他的路更顺些。你替他费心筹办这件事。我连强颜欢笑都装不出来，看着裴廷玉的脸，微微酸涩，但更多的是恶心。曾经我们也有过许多温情脉脉的时光。我生病时嫌弃药苦，他便亲手为我做蜜饯。我喜欢看烟火，他便在我生辰时放一夜的烟火。我以为这便是他的真心，直到林偏月出现，才知他真心为一个人好的时候，竟是这般癫狂。以往不过是装出来的温柔体贴罢了。我随手抄起桌案边的茶盏，砸在裴廷玉的脸上，将他的额头划出一道血痕。他一脸惊愕，我仍觉得不解气，扬手狠狠扇了他一巴掌，在他脸上留下深红的指印。裴廷玉，你若有本事，便自己去为林偏月操持这些事，不要妄想利用我。你的事与本公主无关。裴廷玉面色难堪。李瑶华，你这般泼辣蛮横，便是圣旨赐婚，我也绝不答应。到时天下皆知你这个公主被拒婚，丢尽皇家颜面，不要又哭着来求我娶你。我气急冷笑，让侍卫把裴廷玉乱棍打出去。从今往后，不许裴廷玉进本公主的宫院。很快，10日之期已到。大殿之上，父皇拿出圣旨要为我赐婚。裴廷玉的眼神扫过我，已经做足了姿势，准备下跪拒婚。直到宣旨太监尖细的声音响起：瑶华公主性情柔佳，正值年华，宜选佳婿。新科探花林偏月才德兼备，可堪匹配，命择吉日，备礼成婚。我于高座之上看好戏，裴廷玉和林偏月更是脸色煞白，双双惊惧下跪。宣旨太监扶起裴廷玉：裴大人，这次婚旨意是给林大人的，您就不用下跪接旨了。林偏月浑身颤抖，跪地磕头：微臣才貌粗陋，家中贫寒，恐委屈了公主，还望陛下三思。父皇神色不悦：你与瑶华成婚之后搬进公主府，一切需用皆由宫中负责，断不会委屈了瑶华。
林爱卿是不愿娶朕的女儿吗？林偏月急得红了眼眶，悄悄看向裴廷玉，见裴廷玉对他轻轻点头，他只得咬牙接下圣旨。在我的执意要求下，大婚定在下个月。弹幕大为震惊，女主宝宝过于貌美，做男做女都精彩，直接将恶毒女配拿下。假的吧？这应该只是女配故意刺激裴廷玉的手段。这可是圣旨赐婚，又不是儿戏，都和别人成婚了，还刺激呢？讨论的点偏了，没人担心女主宝宝会身份暴露吗？欺君之罪可是要杀头的，怕什么？男主和公主成婚的时候，既然能对他下药，自然可以让女主宝宝也对公主下药。我心中冷笑，若他们真敢对我下药，便不要怪我让他们见识什么才是真正的恶毒。散朝后，裴廷玉气势汹汹拦住我，姚华，你这次实在闹得太过了，你现在去和皇上请求撤回圣旨，我会与你成婚。我扶开他的手，父皇金口玉言，岂是随意能够反悔的？你既然看中林偏月，想来他定有过人之处。况且前些日你还让我为他寻一个有力靠山，我这个公主的门第难道比不得那些王侯勋爵吗？你应当替你的知己开心才是。裴廷玉见我心思已决，没有转圜余地，语气冷沉下来。姚华，这是你自己选的路，日后若后悔，切记怪你自己。裴廷玉离开后，我遇见了魏景舟，他穿着蓝色官服，显得风度翩翩。他对着我拱手行礼，我微微颔首，算是打个招呼。与他擦肩而过时，魏景舟踌躇开口：殿下，林大人并非良人，微臣怕殿下误了终身，望殿下三思。我诧异地看向他，魏景舟的眼眸中满是真心实意的忧虑，他似乎对林偏月的身份亦有所察觉。我心中有些呐喊，魏景舟为何提醒我？毕竟我与他并无交集。弹幕解了我的疑惑，反派美颜暴击，突然觉得崩了的剧情线也很好，魏景舟终于和他暗恋多年的公主搭上话了，我的 CP 终于同框了。原剧情线里，魏景舟被裴廷玉和林偏月联手排挤，被调离京城到偏远之地做官，直到公主身死，他才一步步升为京官，连公主的最后一面都没见到。魏景舟拼尽全力扶持小皇帝，只因小皇帝是公主的亲弟弟，却敌不过有主角光环的男女主，最终被栽赃陷害，说他是贪官污吏，判了5马分尸。好惨！我心中触动，对魏景舟说话软了语气。本宫看魏大人有些眼熟，我们可是何时见过？魏景舟红了耳朵，说话也有些磕磕绊绊。微臣祖父曾在宫中为皇室子弟授课，微臣跟在祖父身边，也在宫中听过1年的课。公主曾救过我，微臣感念至今。我仔细回忆，终于想起了这一段往事。魏太傅进宫授课，身边带着他家体弱多病的孙儿，因为太傅过于严厉，几位皇兄对他多有不满，便拿太傅的孙儿出气，时常为难他。有一次恰好被我撞见，我将他们狠狠痛骂一顿，又将此事告知父皇，才让他们有所收敛。魏太傅年迈，只在宫中授课1年，便辞官归隐，不知去向。魏景舟幼时瘦弱的如同小猫一般，如今虽也清瘦，却容貌姿仪皆是风采出众，难怪我认不出来。既然魏景舟在原剧情线中能够孤身与裴廷玉和林偏月相抗衡，定然是个得力的帮手。我对他露出笑颜，原来是你，多谢魏大人关心，我所做之事皆有我的道理，不得不为之，日后若我独木难支，还请魏大人施以援手。魏景舟神色郑重，微臣愿听公主调令。大婚之日，林偏月一身鲜红喜服与我拜堂成亲，在宫中完成大婚仪程之后，侍卫护送我们出宫，到父皇赐给我的公主府，寝房挂满红绸。林偏月紧张得浑身僵硬，我放下遮脸的喜扇，淡声道：驸马，到饮喝锦酒的时辰了，别误了吉时。他手指颤抖，斟了2杯酒，我看得清楚，酒壶是特制的鸳鸯壶，想来已经在里面下好了药。他端着酒杯放到我面前，我给侍女使了个眼色，侍女会意，装作没端稳水盆，泼到了林偏月的身上。
趁林偏月微微分神的功夫，我悄无声息地调换了酒杯。林偏月饮酒之后，不多时便陷入昏睡。我将身上的嫁衣换到他身上，吹灭喜烛，然后藏身在暗处。不多时，便有2道黑影翻窗进来。我听见裴廷玉冷然的声音：“动作快些！”黑影得令，立即脱了衣服上床。裴廷玉在室内踱步，小声轻唤：“偏月，你还在房间里吗？”床上传来一声暧昧的轻吟。裴廷玉的身形有一瞬的僵硬，随即立刻跑过去踹开侍卫：“滚开！偏月，躺在这儿的怎么是你？”我从暗处走出，摔杯为号，顿时一群护卫冲了进来。侍女点燃喜烛，照见床上的荒唐。裴廷玉带来的侍卫赤身裸体，在一旁瑟瑟发抖。林偏月虽然衣衫凌乱，却还未失身，只是衣衫褪去，明眼一看便是女子。我唇角笑意冰冷：“本公主大婚之夜，你们倒是给我演了一出好戏，此事我定要禀报父皇。”裴廷玉咬牙怒视我：“这是你故意设的局？李瑶华，你当真是恶毒到超乎我的想象。若任他宰割才算是良善，那我情愿恶毒。”我深夜入宫，敲响宫门，将此事上报。父皇震怒，以欺君之罪将林偏月打入天牢，3日后立即问斩。裴廷玉临危不乱，编出了一通融洽的谎话：微臣心悦瑶华公主，不舍公主另嫁他人，按捺不住心中情思，偷偷前往公主府，却见黑衣贼人翻窗而入，微臣担心公主安危，冲动破窗而入，愿受陛下责罚。我震惊于他的厚脸皮。裴家在京中颇有声望，我手中没有确凿证据证明裴廷玉策划此事。父皇权衡之下，对裴廷玉小惩大戒，以私闯公主府的名头，罚了他30大板，便算了事。我虽心有不甘，但也知父皇此举是为了朝堂不生乱局，只得就此息事宁人。我亲自监刑，30大板打得裴廷玉后背皮开肉绽。他一瘸一拐地路过我身边，眼神狠厉，压低了声音道：“瑶华，是我小瞧了你，但既然你挑起争端，日后便不要怪我狠心。”我脸上维持着笑容：“裴大人后背有伤，须得及时用药汤擦洗干净。”侍女端来一盆药汤，上面漂浮着藏红花的花瓣。我特地备好了清洁伤口的药汤，现在便为裴大人冲洗。我将满满一盆辣椒汁泼到了裴廷玉的后背，他痛得发出凄厉的惨叫，额头满是冷汗。我扔下盘，用团扇掩住唇边的笑意。我身边的侍女也太过不小心了，竟将药汤错拿成了辣椒水，待我回去，定然好好责罚他。来人，送裴大人出宫。虽然没有将裴廷玉拉下水，但解决了林偏月，也算是喜事一件。我的婚事成为京中笑柄。我故意招摇地参加各种宴席，让满京世家知道我公主的地位尊荣无可动摇。奇怪的是，裴廷玉对林偏月被处死一事，并未表现出任何痛苦之色。我留了个心眼，在他身边安插了探子，探子每日回报，裴廷玉并无异常，只是身边多了一位贴身侍女，因为面容有一块红色胎记，故而整日以薄纱覆面。我顿时心生警惕，故意与裴廷玉偶遇。他陪着带着薄纱的侍女正在买珠钗，侍女看我的眼神像是想把我生吞活剥了。我仗着公主的威势，让侍女摘下面纱。裴大人身边这么快便有了新人，让我看看是何种可怜可爱的模样。裴廷玉拦在他身前：“李瑶华，你可知适可而止的道理？当初不愿嫁我，如今我身边有了女子，你又要来针对她，这般善妒狠辣，简直有损皇室的颜面。”我与他僵持不下，侍女只得含泪摘下面纱，一块半月形的红色胎记覆盖了他的半张脸，隐约与林偏月有几分相似。您是公主殿下，我不过是小小侍女，可即便为奴，我也是裴大人的奴，难道身为公主便可以肆意妄为，轻贱他人吗？他一番话说得激动，泪水迎面，周遭不少百姓围观，对我颇多指责。无奈之下，我只得眼睁睁看着裴廷玉将人带走。我满心狐疑，裴廷玉受了杖刑回府之后，
我一直派了探子在他身边，不曾见过他有何动作。眼前之人到底是他找的替身，还是确实是林偏月？弹幕再次给我透了答案。双强吻变成娇妻吻了，说好的男女主携手把持朝堂呢？裴廷玉投靠了韩王，换取女主活命的机会，可韩王是个残暴不仁、野心勃勃的坏人啊！他帮韩王谋反，这和助纣为虐有什么区别？韩王即便上位，男主总有办法把他再拉下来，当前肯定是先对付恶毒女配了。到底谁是恶毒女配啊？公主到目前为止有做什么坏事吗？正常反击就算恶，女配党闭嘴。裴廷玉和林偏月才是主角，任何主角成功路上的绊脚石都是恶毒反派。接下来就是本文最重要的剧情点，林偏月为父亲翻案，民怨沸腾。老皇帝写下罪己诏，没多久便病逝。之前女配能够反击，是因为女主有女扮男装这个把柄在，现在冤案被翻和皇帝病逝都是不可抗力。女配再怎么挣扎也没用了，洒一把同情泪。我眉头紧皱，若有所思，绝不能坐以待毙。我上书父皇，将魏景周调任大理寺，拜托他帮我探查林偏月家里的冤案。魏景周十分靠谱，短短3日便将卷宗理好送给我。林偏月本姓周，原是户部尚书周大人的女儿，因年幼体弱，一直在江南休养身体，故而周府抄家之时躲过一劫。周尚书的案子牵连甚广，我也有所耳闻。黄河水患时，他贪了赈灾修堤的银两，造成黄河决堤，沿岸死伤百姓数千人。父皇震怒，将他全家满门抄斩。我强压住心中的不安，焦急询问案子是否确有冤情。魏景周神色有些为难，从卷宗来看，确实有些不妥之处，微臣还需细查，请公主再给我3天时间。我顿时手脚冰凉，难不成当真是命该如此？因为父皇冤了周府满门，故而林偏月的复仇是天意。若冤案重提，父皇病逝，凭我一己之力，根本无法与韩王和裴廷玉抗争。魏景周见我神色苍白，急忙扶我坐下。公主不必忧心，虽然案子有错漏之处，但并不代表此案是皇上错判的冤案，微臣定会查清此案。我将身边所有能用的人都派出去查探此案，日以继夜地埋在卷宗里，查询其中的蛛丝马迹，终于挖到了隐情，理清了此案的渊源。我望着整理好的证据，多日提着的心终于有片刻安宁。侍女推门进来禀报，公主，有一女子当街拦住皇上的御驾，正在告御状。我轻笑，好啊，正好让她知道真相，死个明白。我赶到街巷，挤得水泄不通。林偏月仍是一了容的打扮，以周氏孤女的身份告御状。大理寺的官员正在翻阅他呈上的证据，经过查证之后，面色苍白地向父皇禀报：皇上，此女所报之事不假，当年周尚书抄家一案，恐怕确有冤情。我看见父皇捂着心口，面有痛色。周尚书曾是父皇的伴读，两人有故友之意。当初周尚书贪墨一案，民怨沸腾，父皇为保江山稳固，不得不顺应民意，查抄州府。对此，他一直心怀愧疚。如今骤然得知当初冤枉了故友，他定然承受不住。我推开人群，走到前头，将我找到的证据呈报父皇，眼神冷冽地扫过林偏月。周尚书贪墨一案确实是冤枉，因为银子并不是他贪的，但并不代表他与此事毫无牵连。当年韩王意图谋反，四处敛财招兵买马，周尚书投靠了韩王，故意纵容韩王的属下贪污受贿。此事虽不是他主导，却是由他包庇纵容。况且谋逆大罪，当诛九族，只罚州府满门抄斩，并未牵连，已是法外开恩了，何来冤案？我故意拔高声音，让来往百姓皆能听见。经过查验之后，我带来的证据确凿。林偏月惊慌失措，不是你们不想为我父亲翻案，才故意栽赃陷害。我父亲是冤枉的。父皇下令，此案由三司重新会审，无论结果如何，都会向百姓有个交代。林偏月再次被押入大牢。
他脸上的易容痕迹才撑了不到2天，便露出了真容。谋逆欺君，数罪并罚。林偏月再次被判死刑，韩王和裴廷玉被逼得狗急跳墙，直接起兵造反。但他们既不得民心，也无兵权，凭借手中圈养的那些私兵，撑了不到10日，便被打得溃不成军。韩王和裴廷玉被活捉，韩王被圈禁在府邸，裴廷玉和林偏月被关进同一间大牢。万事已定，我去天牢送了裴廷玉最后一程。他见了我，目光一阵恍惚，嘴里喃喃：不该是这样的，不该是这个结局。姚华，当初成亲的应该是我们，你会帮我拿到朝中大权，我会做丞相、摄政王，小皇帝会禅位给我，这天下是我的。我笑意讥讽：那你还记得你是如何待我的吗？裴廷玉神色微正，看我的目光闪躲。你知道了是不是？你也做了这个梦？那是我们的前世吗？我语气淡然。那只是你的梦而已。林偏月面有不甘，神态凄然。李瑶华，你为何如此恶毒？我为女子，艰难考上探花，你却轻描淡写便毁了我一生。艰难吗？我笑着反问，老裴大人没有告诉你们吗？他参与了科考舞弊一案。想来裴廷玉把老裴大人和他透的题也告诉了你，你们到底是真不知，还是故作不知？裴廷玉彻底崩溃，跪下对我磕头求饶。姚华，你我自幼青梅竹马，即便念着过往的情分，念着我曾在马蹄下救过你，你放裴家一马，撤职流放都可以，何必非要赶尽杀绝？我静静看着他，轻声问：马蹄下救我之事，是不是你故意策划？裴廷玉表情愣住，我嗤笑：不用说了，我已经知道答案了。对了，即便你提前被透了题，原也不配状元的位置。父皇本主义的是魏景周的策论，只因他知我心悦你，才特地抬举你。裴廷玉，我待你仁至义尽。裴廷玉和林偏月被赐了毒酒，一卷草席裹着扔到乱葬岗。我担心还有所谓的主角光环，特地又让人放了一把火，将他们烧得只剩灰烬。许久不见的弹幕再次浮现，还有人提主角光环吗？直接烧成灰了。谁说李瑶华是恶毒女配啊？这明明就是复仇文大女主。姐，事业搞起来！你这股狠劲天生就是当皇帝的料。你弟弟不适合当皇帝，让他去搞发明。你们姐弟俩配合好，直接能将版图扩张到太平洋。弹幕渐渐变得透明，在我眼前彻底消失，我心中却被挑起一丝波澜。母后早亡，我和弟弟一母同胞，自然对他多有庇护。可他优柔寡断，只爱闷着头在房间里折腾一些我看不懂的东西。这样的皇帝上位，于国而言，当真是幸事吗？我未将心中的野心表明，扶持魏景周在朝堂扶摇直上，统管朝局，又将京中卧兵的将领换成了我的人。父皇看在眼里，却默许了我的所作所为。3年后，父皇病重，弥留之际，将我和弟弟留在床边。他当着皇帝的面，把虎符和玉玺放到我的手里。这担子一旦挑起，便不是你想放就能放下的。姚华，江山的重任就托付给你了，莫要让父皇在九泉之下无颜面对列祖列宗。我含泪应是。虽有顽固老臣痛骂我是窃国贼，怒斥女子怎能当皇帝，但朝堂和兵权皆在我手，反对的声音掀不起一丝波浪。魏景周全力辅佐我整肃了朝堂，我憋着一口气，每日勤勉政务，不敢有一日松懈，生怕辜负父皇的信任。5年之后，朝堂有了新气象，海晏河清，百姓安居乐业，我终于能稍稍停下来喘一口气。皇帝整日埋头折腾，竟做出了威力极大的炸药和火枪。我军手握此神器，将4周来犯的敌国全部打回老家，顺便将他们的国土纳入我朝版图。魏景周始终未娶，做我手中刀刃。我提出的改革新政，皆是由他继续推行，无论受到再多阻碍，也不曾退却。魏景周和我汇报政务，我故意拿起名册翻开，他余光看见上面男子的画像，神色微微僵住。我故意逗他，朝中大臣多次催我选夫，
如今天下太平安稳，确实该将此事提上日程了。魏大人是我心腹，不如便将此事交由你筹办。魏景州接过名册的手指都在颤抖，却仍强装镇定，点头应下。晚上，我回到寝殿，龙床之上躺着衣衫半解的男子，魏景州从耳根红到了胸膛。名册上的各家公子多有不足，不堪与陛下匹配。陈毛遂自荐，我忍住唇角的笑意，眼前颇有一种老实人豁出去了的喜感。我让魏景州穿好衣服，他脸上血色尽退，我挑起他的下巴，神色认真。朕娶皇夫，自然要告祭天地神灵，与你大婚。魏景州紧紧将我抱住，我一回抱住他。江山虽好，我却也愿偶尔沉溺片刻红尘。全文完，皮皮听书感谢您的观看，每天上新精彩小说，喜欢就订阅吧。